环球时报8月27日报道，近日，英国《卫报》、印度亚洲新闻国际通讯社、印度时报等媒体纷纷报道称，巴基斯坦瓜达尔发生了针对中国“一带一路”倡议项目的抗议活动。对于此事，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在23日回复记者提问时已指出，情况与事实不符。但实际上，这些报道不仅与事实不符，其背后还有着更大的阴谋。据报道，《卫报》此前声称，上周包括渔民、工人在内的人群在瓜达尔举行了抗议活动，理由是当地水电严重短缺以及民众生计受到威胁，是对中国在该国“一带一路”项目日益强烈的抵制的一部分。然而，环球时报近日通过多个渠道了解到的情况却与外媒的上述报道大相径庭。巴基斯坦记者塔希尔介绍称，此次抗议的起因是瓜达尔近期出现的水电短缺问题，而将这件事与“一带一路”项目联系起来的幕后推手是印度媒体以及俾路支省的民族主义政党，如国家党。他们试图用这种方式引发关注。塔希尔表示，瓜达尔当地针对缺水缺电的抗议由来已久，相关问题多年来一直存在。据介绍，瓜达尔一直没有接入巴基斯坦的电网，而是从伊朗进口电力。由于近期伊朗出现能源短缺问题，因此其依照协议向瓜达尔提供的电力也有所减少。供水问题的情况也与供电类似。塔希尔强调，中国不是缺水缺电的原因。除将缺水缺电问题与瓜达尔港建设联系起来之外，卫报和多家印度媒体的报道中均提到，近期巴基斯坦在瓜达尔港不远处扣押了5艘涉嫌非法捕鱼的中国拖网渔船。中国渔船抢夺当地渔民资源也被他们描述为抗议的主要理由。中国港控在瓜达尔港的工作人员指出，所谓的中国渔船被扣押完全是虚假消息。由于躲避印度洋季风和船上设备出现故障和损害，确实有5艘中国渔船此前在瓜达尔港锚地停泊。而在中国驻巴使馆、中国港控等多方协调帮助下，这些船只已经于8月25日顺利离开瓜达尔港海域，前往印度洋公海生产。而对于英国和印度媒体的报道，当地民众也忍无可忍。瓜达尔市委员会与瓜达尔区议会已在24日给英国《卫报》发去了一份标题为“对2021年8月20日歪曲报道的澄清”的信函。信函内容也显示，所谓涉嫌非法捕鱼的中国渔船没有在巴基斯坦水域捕捞一条鱼，而是因受季风影响暂时在瓜达尔避风。瓜达尔乐于在有需要的时候为中国兄弟提供帮助。信函写道，卫报的报道充斥着具备误导性和恶意的歪曲信息。信函强调，缺水缺电源于瓜达尔自身的历史原因，根本不是中国人的责任，并且中国公司已通过自己的水厂向当地社区供应水。瓜达尔人民非常感谢中国政府和企业提供的帮助。两国将坚定不移深化两国的全天候战略合作伙伴关系。国际地区形势在变，两国国内情况也在变，但是中巴关系却始终坚如磐石，牢不可破。巴基斯坦是中国的好兄弟，也是铁哥们儿，没有谁比中国更了解巴基斯坦，更理解巴基斯坦。多年来，巴基斯坦一直是恐怖主义的受害者，同时巴基斯坦更是国际反恐合作的重要的参与者。中方对事件造成中方人员严重伤亡感到震惊。中国党和政府高度重视，党和国家领导人第一时间作出重要批示，要求全力抢救伤员，做好伤亡人员善后工作，迅速查明情况，深入评估有关安全风险，尽最大努力保障中方人员生命安全。外交部和中国驻巴基斯坦使馆第一时间启动应急机制，分别在北京和伊斯兰堡同巴方保持密切联系，全力开展事件应急处置工作，以要求巴方尽快彻查事件，妥善转移并救治伤员，加强安保措施，消除安全隐患，确保在巴中方人员、机构和项目安全。巴方通过不同渠道对事件表达慰问和哀悼，承诺将竭尽全力
抢救伤员，开展后续处置，确保中国在巴人员、机构和项目安全。14日当晚，中国驻巴基斯坦大使和巴基斯坦外密一同前往医院看望了伤员，转达了两国领导人的关心和慰问。中方将于今日派跨部门联合工作组赴巴协助开展工作。我们赞赏巴方表示高度重视，并将继续采取切实有效措施，确保在巴中方人员、机构和项目安全。巴基斯坦瓜达尔东湾快速路项目人员车队通行途中遭到炸弹袭击，造成1名中方人员受轻伤，多名巴方人员伤亡。中方对此事件表示震惊和谴责，对遇袭身亡的巴方人员表示哀悼，对有关家属和受伤人员表示慰问，敦促巴方尽快缉拿凶手，严惩不贷。巴方已对中方伤员进行妥善治疗，表示将全力采取措施，确保中方人员和项目安全。中方将继续同巴方一道，共同应对恐怖主义威胁，切实保护在巴中方人员、机构和项目的安全。恐怖主义是全人类的公敌，中方坚决反对任何势力利用恐怖主义谋取地缘私利，呼吁地区国家合作铲除所有恐怖组织，维护各国共同安全。满载中方向巴勒斯坦境内外难民提供的包含个人防护用品健康包的飞机，已经先后抵达有关国家。健康包将通过联合国近东巴勒斯坦难民救济和工程处渠道，向巴勒斯坦、约旦、黎巴嫩、叙利亚4国境内的巴勒斯坦难民分发。与此同时，中方援助该工程处在上述4国境内下属医疗机构的抗疫物资，也已通过海运方式陆续发运。这些物资预计于10月底至11月将先后抵达。中方一直积极支持联合国近东巴勒斯坦难民救济和工程处开展工作，多次提高对该工程处的年度捐款额度。今年以来，新冠肺炎疫情在4国先后爆发并持续蔓延，4国境内的巴勒斯坦难民处境艰难，因为有的国家切断资金支持，工程处对巴勒斯坦难民实施救助面临很大的困难。中方对此深感忧虑。虽然中方也面临新冠肺炎疫情的巨大冲击，但仍然克服困难，向巴勒斯坦难民及联合国近东巴勒斯坦难民救济和工程处施以援手。中方的这次援助行动，同中方向巴勒斯坦等国提供多批抗疫物资，向巴勒斯坦派遣抗疫医疗专家组，向工程处提供年度捐款等行动一脉相承。这体现了中方对巴勒斯坦等阿拉伯国家抗击新冠肺炎疫情的坚定支持。我们都知道，去年6月份呢，发生了加勒万河谷冲突的事件。那么这个事件的责任不在中方，那么这个事件也造成了人员的伤亡。中方为了维护两国两军关系大局，推动局势降温和缓和，保持了高度的克制，体现了中方作为负责任大国的气度和担当。但是呢，印方多次渲染和炒作有关的伤亡事件，歪曲事实真相，误导国际舆论。那么现在，解放军报刊发有关的报道，公布事实真相，我想有利于人们呢了解这个事实真伪和是非曲直，这也是对为国戍边英雄烈士的应有的敬意。有关报道出来之后呢，坦白的讲，我反复的阅读了好几遍，心中非常的
感动，这些戍边英雄官兵的事迹，给了我们心灵很大的震动。其中，比如说陈红军烈士，还有4个多月就要做爸爸了。另外还有肖思远烈士，他一直憧憬着要娶上他心爱的姑娘，但是很可惜，他们没有能够等到这一天，而把生命和青春永远的留在了高原，为了捍卫国家的领土主权，维护边境地区的安宁，献出了生命。我读到他们有战士在日记里写道：“清澈的爱只为中国。”真的是非常的感动。我想我们今天的和平来之不易，每一位英雄烈士都值得怀念，值得我们尊敬。我们将永远铭记他们，祖国不会忘记，人民也不会忘记。中国同南亚是山水相连的友好邻居。新冠肺炎疫情爆发后，中国同南亚各国开展了形式多样的抗疫合作，给各国人民带来福祉。这次会议是中国同南亚有关国家团结抗疫、恢复经济社会发展努力的延续，是国际和地区抗疫合作的有机组成部分。中方始终秉持开放、包容、合作共赢的理念，对包括印度在内的南亚其他国家参与敞开大门。我们也愿继续通过双边渠道，为有关地区国家抗击疫情、维护本地区公共卫生安全来做出积极的努力。我们也正在协调推动中方企业积极满足印方对制氧机等抗疫物资的采购需求。中方愿继续以多种方式同印方开展抗疫合作，为印方抗击疫情提供助力。相信印方一定能够战胜疫情。10月26号，阿富汗喀布尔机场发生2起爆炸事件，已造成上百人死亡，其中包括10几名美军士兵。随后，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宣布对此次袭击事件负责，这让拜登非常愤怒，誓言下令对 IS 发动武力打击。拜登的讲话却不经意透露出让俄罗斯惊讶的消息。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直击灵魂发问称，也就是说，美国知道 ISIS 的头目和设施在哪里。据报道，当天拜登在白宫发表讲话时，就喀布尔爆炸事件发出呼吁，称美军准备打击伊斯兰国分支机构呼罗珊。他说：“我已经向军事指挥官下令，让他们制定针对 ISIS-K 头目和设施的打击行动计划。我们将选择一个地点和时机，对他们进行精准的武力打击。”在拜登看来 ，ISIS 不会赢。他说：“这些恐怖分子不会获胜。我们将拯救在阿富汗的美国人，我们将让我们的阿富汗盟友撤离，我们的使命将继续，美国不会被吓倒。”拜登放话称，实施这次袭击的人以及任何想伤害美国的人，我们不会原谅，也不会忘记，我们会抓住你们，让你们付出代价。同时，他还认为塔利班没有帮助 ISIS 武装分子在喀布尔组织恐怖袭击，今后也不会协助他们。在拜登放狠话后，扎哈罗娃直接询问美国是否清楚 ISIS 极端组织头目和设施的所在位置。他在社交媒体上写道：“拜登称，在阿富汗发生恐怖袭击事件后，他已经下令让美军对 ISIS 的头目和设施进行打击。这也就是说，美国知道 ISIS 的头目和设施在哪里。”据报道，一段时间以来，俄罗斯多次表示，美国在阿富汗北部与极端组织 ISIS 有合作。是新闻消息，美国总统拜登当地时间8月28日就阿富汗喀布尔机场的袭击事件发表声明。他表示，美军针对极端组织伊斯兰国分支机构呼罗珊省的打击空袭不会是最后一次，美国将继续追捕制造此次喀布尔机场袭击事件的人，并让其付出代价。新华社消息，拜登当天在与国家安全团队讨论阿富汗局势后发表声明说，喀布尔局势仍然非常危险，喀布尔机场存在很高的恐袭威胁。美军指挥官汇报说，喀布尔机场未来24小时至36小时很有可能再次发生恐怖袭击。拜登说，他已要求美国军方采取一切可行措施，优先实现部队防护，确保其拥有所有权限、资源和计划保护现场。8月25日，俄罗斯国防部发布消息表示，俄联邦国防部长谢尔盖绍伊古将军按照俄联邦总统普京的指示，已安排4架军用运输机从阿富汗撤离超过500名俄联邦、吉安组织成员国以及乌克兰的公民。这是俄罗斯方在阿富汗首都喀布尔发生混乱，各国忙于撤侨之时做出的重要指示。因为俄罗斯早先并没有撤退计划，所以当普京下发这个命令的时候，国际还是为之一动。但其实俄罗斯之所以会在此刻决定撤侨，原因也不难推测。首先，因为俄罗斯此次是准备撤离大概500名人员的，而其中不仅有俄罗斯公民，
还包括来自白俄罗斯、吉尔吉斯斯坦。从国力对比方面就可以知道，如果没有俄罗斯帮忙撤侨，这些国家的公民是很难走得那么容易的。对于为什么会带乌克兰国的公民，那也只能是因为，如果俄罗斯不帮忙的话，乌克兰的公民肯定就没有国家能管了。其次，阿富汗现如今表面上风平浪静，甚至有新闻报道表示其首都喀布尔大街上已经有店铺正常营业了。但其实如果将视野转到喀布尔的机场，就会发现那里每天都聚集着上万的来自各个国家强烈想要回国的民众，当然其中最多国家的民众还是阿富汗国民居多。在这样一个局势之下，撤侨的任务变得十分困难，只有拥有一定实力的大国才能安全地完成这个任务。所以面对此情况，普京不可能无动于衷。最后，俄罗斯选择在此刻仗义撤侨，也和美国抛弃盟友，独自开溜的行为形成了一个明显的。普京表示，阿富汗局势与俄罗斯国家安全有直接联系。普京认为，俄方不希望看到恐怖分子以难民身份混入俄罗斯。同时，俄罗斯也明确反对西方国家在阿富汗难民获得美国或其他国家的签证之前，把难民安置在中亚国家的建议。Прямое отношение имеет к нашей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 Ведь наши западные партнеры, они так настойчиво ставят вопрос о том, чтобы разместить беженцев в странах Центральной Азии до получения виз в США или другие страны. Значит, в эти страны можно направлять без виз к нашим соседям, а к себе брать они без виз не хотят. Это что за такой просто унизительный какой-то подход к решению этого вопроса? 7月16日，习近平主席与阿富汗总统加尼通话时强调，中方坚定支持阿富汗政府维护国家主权、独立、领土完整，始终认为政治对话是阿富汗实现民族和解和持久和平的根本办法。中方将继续支持阿人主导、阿人所有原则，支持阿和平和解进程，支持阿富汗早日和平重建。美国宣布从阿富汗撤军以来，阿富汗安全形势持续恶化。事实一再证明，美国是全球最大的烂摊子制造者，也是世界知名的甩锅大王。美国是阿富汗问题的始作俑者，对于阿富汗当前的局势负有不可推卸的责任，不能一走了之，把包袱甩给地区国家。美方应当切实担负起应负的责任，确保阿富汗局势平稳过渡，避免因撤生乱。United States should really draw the lesson from this. The core of the lesson is to see whether you are really respect the sovereignty and the territorial integrity and the independence of our sovereign state. So in whole process of handling this crisis in Afghanistan, of help to have the political settlement or the peaceful reconstruction or peaceful reconciliation of the nation, to have the new life of this country, we have to follow Afghan-led, Afghan-owned principle. We have to pay very close attention to whether you are doing something really reflecting your respect a sovereign country. At the same time, as a responsible international actor, we like to give our help as an outsider, as a friendly neighbor, as a constructive partner in the region, and to see whether we together with the efforts of Afghanistan. 美方从阿富汗撤军，同所谓应对中国挑战挂钩的言论，反映出一些人的阴暗心理和根深蒂固的冷战零和思维，有损中美互信，不利于两国在国际地区问题上的协调合作。我想强调的是，通过政治方式解决阿富汗问题，早日实现阿富汗和平稳定，打击恐怖主义，符合包括中美在内的有关各方共同利益，也是国际社会的普遍期待。中方愿继续就此同有关各方保持沟通合作，为阿富汗尽早实现长治久安发挥
建设性作用。对到拜登总统讲，美国在阿富汗的目标不是重建，这倒也是句实话，因为无论是在伊拉克、叙利亚还是阿富汗，我们看到美军所到之处留下的都是动荡、分裂、家破人亡，留下了千疮百孔的烂摊子。美国的力量和作用是破坏，不是建设。大家可能也都看到了昨晚王毅国委员应约同布林肯国务卿通电话的新闻稿。王毅国委员强调，事实再次证明，军事干预、强权政治不得人心，终将失败。把外来模式生搬硬套，搬到历史文化和国情截然不同的国家，水土不服，最终难以立足。用强权及军事手段解决问题，只会使问题越来越多。我也注意到，拜登总统在讲话中表示，不会再犯对别国内战投入过多精力，通过无休止军事干预重塑其他国家的错误。希望美方能对其动辄军事干预、穷兵黩武的政策做出认真的反思，停止打着民主人权的幌子，肆意干涉其他国家的内政，破坏其他国家和地区的和平。希望阿富汗塔利班切实履行承诺，彻底切断同一切恐怖组织的联系。各国应根据国际法和安理会决议履行义务，合作打击一切恐怖主义，坚决防止伊斯兰国、基地组织、东伊运等恐怖组织趁乱做大。当前阿富汗人道局势十分严峻，人道援助和疫情防控均面临巨大压力。国际社会应加大向阿富汗和接收了大量流离失所者的阿富汗邻国提供人道援助，帮助缓解地区人道危机。有关各方应当确保国际人道救援机构的工作不受阻碍。国际社会还应继续帮助阿及其邻国尽快控制疫情。主席先生，阿富汗当前乱局同外国部队的仓促撤出有直接关系，有关国家应当切实兑现支持阿富汗和平、和解、重建的承诺。阿富汗是独立的主权国家，美国及其盟友应当汲取历史教训，在涉阿问题上深刻反思，慎重行事。国际社会应鼓励和推动阿富汗局势朝积极方向发展，支持阿富汗和平重建，改善民生福祉，提高自主发展能力。动辄制裁施压的做法解决不了问题，只会适得其反。中方认为，国际社会在推动阿局势平稳过渡和国家重建进程的同时，也有必要思考如何防止打着民主旗号对他国进行军事干涉的行径再次发生。